叫你起床了。起床，起床，起床！给你5分钟洗漱整理仪容，5分钟来到我面前，不然的话，让你天天加班，顿顿吃冷外卖。念萌叫你起床了。起床了，起床了，越艰难越向前。越艰难越向前，这是我们戏里面的口号，我们蓝电的口号。